这么晚把我找出来，你最好有重要的事情。听说你又谈恋爱了，怪不得脸色这么好。你哪只眼睛看见啊？我气色好了，有点累了。累就说明谈错了呀。你应该喝点酒，找找感觉。哎，酒就算了。我最近啊，喜欢喝水。 你是生活平淡如水吧？这个你就说错了。我呀，是陈年老酒喝多了，心脏受不了。你什么时候喜欢陈年老酒了？男朋友？那你应该挺沉醉的呀。不说我了，约我出来什么事儿？ 我前脚去了深圳，张晋后脚就到了。张晋，我前女友。不好意思啊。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你要这么对我？我认识你之前，我就不止一次跟张晋说过分手，可他不接受，不承认，我有什么办法？分手不是离婚，没有证件可以证明，他的执念凭什么要由我来背锅呀？你可以不爱我。 看你没必要帮他来追我吧，没这么恶心人的吧？是，我是伤害过你，可你至于这么惩罚我吗？当我知道是你告诉张晋去深圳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你这是在帮倒忙好吗？ 没有想到，我这样做会影响到你，我道歉。我当时特别生气，所以就把你消除了。纹身，我觉得你这样做特别对。 我很支持你这样的做法。你别说反话，我没有说反话，我说的都是心里话。我今天叫你出来，就是想把心里话告诉你。要不，我觉得自己特懦弱，也特委屈。你觉得不把这些说出来，是懦弱？ 再成熟一些，你就会明白，能把酸甜苦辣全都自己消化，从不说出来给别人增加负担，是强大。多喝水，少喝酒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。